我喜欢画画，这都是爸爸教我的。但是他太忙了，即使在家都是24小时对着电脑。陪他的时间太少，对他来讲，童年来讲也是一种缺陷吧。不少呀，我爸爸所有的休息时间都会陪我出去溜达。我爸爸画图的时候，我总在旁边黏着他。我爸爸会经常带着我在 T 恤上画手绘。每一步的地方，每一站都不会忘。每一步的地方，每一站我都不会忘。我爸爸五音不全，但是我喜欢的歌他都会唱。今天我要把我喜欢的歌唱给我的爸爸。